很多朋友也都听过，我们还有粤语的版本叫做故乡的雨，还有邓丽君小姐的国语的版本叫做我和你。有这么多的版本，就可见这首歌有大家多么的喜欢。那么我想在这里呢，一会儿我会用日文和国语为大家来演唱。那么我想先说几句日语的内容，因为我也是像刚才西海岸那一首歌一样，在我懂了日语之后呢，我也是重新再来看这些歌词的内容，我还是非常非常的感动。这首歌它讲的也是关于故乡的一个情感，像第一段呢，他说亭亭白桦，悠悠碧空，阵阵晚来的南风。这个北国呢，已经又是春天了，北国的春天啊。我一个人呢，在都市里生活，都已经感觉不到了四季的变化。但是今天呢，我收到了妈妈寄来的小包裹，我的那个故乡啊，我要不要回去呢？要不要回去呢？好的，现在我就来完整为大家演唱这首歌，谢谢。Thank you.